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平安！今天早上，让我们一起来加油。今天5月40号，礼拜天，是复活主日的早晨。那我们一起来攻读神的话，让我们灵里面进入神的安息。今天我定标的主题叫做“神手中美好作品”。那今天的经文进度是在以弗所书2章9到10节，我们一起来攻读荧幕上的经文。也不是出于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我们原是他的工作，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，为要叫我们行善，就是神所预备叫我们行的。在这边，在这个整段经文的里面，其实他讲到得救，外邦人的得救与上帝重新联合。我就看见在这边我们用五个步骤啊来看，就第一个就讲到需要守的诫命是神在身上奇妙的救恩，是要透过我们行善，行神预备要我们行的，要去告诉世人，他们也能和我们一样，借着信，因着恩典来见证神救恩和工作。那应许是我们原本是神手中的工作，原本我们都死在过犯恶中的罪人、死人，是上帝的敌人，就是仇敌啊。但现在我们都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，变成是神所领养的孩子，所以我们可以与神联合。这一切一切都是凭着神极大的恩典。那避免的罪就是夸口，当指着神夸口。在神救恩的面前，一切都是神的恩典和工作，我们毫无功劳，更无可夸，更无自夸之处。在应用的部分，就是神要我们行善的一切准则，都在圣经当中具体的教导，能够在生活中行出来，顺服圣灵在我们心中的带领跟感动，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哈。所以叫我们能够行各样美善的事情来荣耀神。对于神对的新的认识，就是神在我们人生路上预备很多学习的机会跟感动，好让时候到的时候，圣灵就感动鼓励我们去遵行神的旨意。因为我们原是神手中创造美好的艺术品，透过我们生命所做的呢，就显出神美好的属性，让所见的人都来称赞我们的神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，谢谢你，主啊，这透过神的话语，透过我们生命当中所经历的，我们真是知道，主啊，救恩这件事情是神自己做的。主啊，真的是带领我们，叫我们能够在基督耶稣里，在神的话语的里面，使我们能够行善，而且预备行各样的善事。主啊，预备我们，叫我们与你来同工。谢谢主，听祷告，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